大家好，我是魔丸。今天呢，当然要来进行欠大家一阵子的洛伊德开箱，没有错。今天要来开箱的就是这一只 CW32的利刃刺盾角龙。这只呢，在旧版的洛伊德好像也有出现过，魔丸记得叫做狂雷突击三角龙。对，没错。其实新版的洛伊德已经有突击三角龙，但是整体的外观呢，魔丸反而觉得这只刺盾角龙呢，比较还原当时的狂雷突击三角龙外观。是比较相近啦，所以呢，如果你跟魔丸一样是当年没有购买到那只狂雷突击三角龙的话，反而可以考虑这只来购入，毕竟呢，两只外观呢是真的蛮相近的。那我们呢，先来看一下盒子后面的资讯吧。左上角一样有一个详细的机体说明，右边的改造计划书呢是目前可以达成的啦，上面呢所使用的改造套件都是现在有贩售的。右下角用一个非常帅气的方式呈现这次的兵器解放，其实也就是以前的本能解放。在这边可以看到异色版的肩甲要塞龟，该不会是以后又要推出异色版吧？魔丸还是比较希望呢是以新的机体为主啦，不要再推出这种异色的版本了。兵器解放的展示变成在盒子的侧边，刺盾角龙的兵器解放呢，其实跟突击三角龙有些类似，从骨骼的地方呢也可以看出来啦，两只呢其实是蛮相近的。在骨骼这个地方呢，魔丸觉得应该是一样的，最大的差异呢可能也是只有在外盔甲的这个样子。说了这么多呢，我们还是直接进入开箱吧。说明书，零件的 A 带，这次呢算是比较大的盒组，所以呢零件相对的也比较多。S 带以及 B 带，外盔甲的地方。底部的盒子呢，还有两个零件，一个在这边，另外一个呢藏在里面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复原之书。在复原之书的后面呈现了两种不同的改造样式，上面呢是寒冷地式样，下面呢是工兵师团式样。这些机体呢搭上迷彩的样式真的非常帅气。目前呢上面这个样式是可以达到的，所有的改造套件呢都是现在有在贩售的。但是下面的工兵师团呢，魔丸没有想到说这些战斗用的机体竟然也可以改造成工程用的，而且呢呈现的样式也非常非常的帅气。魔丸又开始期待这样子的样式改造，把所有的机体呢改成工程用的式样，其实也蛮帅气的。希望呢这个样式之后也会推出改造套件。在复原之书的第一页都有所有零件的零件表，如果你怕缺件的话，都可以在组装前先对对看，确认一下没有缺件再来进行组装。说明书我们就先放一边啦。时间的关系，魔丸在这边呢就先拆开所有的零件包。确认动力没有问题，我们就直接进入组装咯。
words and starting fights, turning truth to lies. Gotta get up, stop wasting time. Yeah, I wanna run off and fly. And I'll tell myself it's fine to be alone. Just to find somewhere that finally feels like. 骨骼心态完成啦，这次的组合呢，因为比较大一点，所以呢也稍微复杂许多。在联动的地方呢，组装的时候要特别小心。我们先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整体的动作有没有问题。OK， 确认没有问题，那我们就继续完成外盔甲的部分。组装完成，这一次的兵器解放呢，一样是自己会去联动的，所以呢，完全不需要手动。那比较特别的地方呢，就在于说，在头部这个地方呢，还是有一些小小的机关存在，把上面这一块呢往前，就是一个地对空的发射炮。那侧边呢，这个凸出来的地方也是可以往前。完成后呢，就是这样子的感觉。第二个攻击形态看起来也是蛮帅气的，在这边呢就展示一下细节以及行走的方式给各位参考一下啦。Yeah, I wanna run off and fly. And I'll tell myself it's fine to be alone. Just to find somewhere that finally feels like home. Oh, oh, oh. I hate all this overthinking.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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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. The more I swim, the more I'm sinking. Take me to今天的洛伊的开箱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。利刃刺盾角龙呢，跟之前的突击三角龙两只下去相比的话呢，魔王当然是比较喜欢刺盾角龙啦。在之前呢做突击三角龙的开箱，魔王就一直对这个外盔甲的配色没有很喜欢，因为胶感太重了，看起来就比较像玩具，金属质感的呈现就比较少一点。这次刺盾角龙呢，配色上面相对的就丰富许多，而且呢也有用这一种比较类似金属质感的方式去呈现，当然没有像之前的限定长牙师一样用到完全金属的颜色，但是呢整体的配色上面还算是蛮讲究的。如果呢是这两只正在犹豫的朋友，魔王当然会去推荐购入后面推出的这一只利刃刺盾角龙。相对的，如果你是有经费上面的考量，其实购入突击三角龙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因为两只的骨骼是一模一样的，那呈现出来的兵器解放或者是本能解放呢，其实也是大同小异。当然啦，魔王提供的建议也只是参考而已，还是要选择自己喜欢的机体去购入才是最划算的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呢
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。之后呢，一样还会再有不一样的玩具开箱、玩具分享，或者是模型开箱抽奖活动持续进行中。跟魔玩一样喜欢初音的朋友呢，在留言处呢有抽奖影片的连结，有喜欢的话呢就可以去参加抽奖啦。我是魔玩，那我们下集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